手机，这是整个摄像头的大小；作为相机，这是一个小底的大小，而相机的大底是这个样子的。所以当然，手机的传感器不可能直接拍出来非常优秀的照片，而是需要很多的算法。但是其实小伙伴们应该也不难发现啊，自从计算摄影这种并不透明的形容词出现之后，事情似乎又开始不对劲儿了。富士中画幅 GFX 100动态范围败给华为 P40 Pro Plus， 手机媲美单反指日可待。不要再去买相机了，30秒钟让你的手机变单反，这几个 APP 就可以让你的手机变成相机哦。前些年大底就等于好画质，而现在大底只能说是有潜力。理论上来说，只要优化的够好，大底的画质当然是更好的。但是众所周知，手机只要能早一些发售，那就是抢到了先机。咱有10分的潜力，那就先吹个10分出来。调教这种花时间又没有办法直接量化的东西，发布之后再慢慢优化，先优化30%，大家卷起来。甚至还有更极限的厂商，在发布之前几天才把相机 App 优化到不闪退。就是说，如果能在发布的时候能有一个还比较稳定的拍照，那就已经是相当优秀了。所以我很多时候也不喜欢去聊影像这个东西，就算是发布后的一段时间，也几乎是每个版本的拍照都不太一样。总不能某某月某某日的时候，这个手机比那个手机强吧？于是我就有了个想法，一台完全体的旧机子，它的拍照能不能比还没有调教好的新机子强呢？有想法就开整。首先我需要找一台发布当时优化还比较差的手机，看来只有一个最佳选择了，这是小米11 Ultra， 这是小米10至尊纪念版。12 Pro 就算了哦，连双原生 ISO 都没有的传感器不配。我把这个11 Ultra 呢刷回了我找到的最早的版本 12.0.9， 小米10 Ultra 呢装的是 DxO 版本。不过听起来简单啊，折腾的时候我才知道，降级系统是必须要线刷的，线刷呢就得解锁，解锁，好家伙，要等几百个小时。算了，7000块钱我都花了，不差这400。我怎么觉得我像是个究极冤大头呢？先不管了，咱们来先看看最后的结果啊。综合试下来呢，居然还真的是10 Ultra 会比11 Ultra 要强一些。说实话，我以前虽然有这种感觉，但是没有认真的对比过。这个区别在白天的时候其实很细微，主要是色彩上的区别，但是到了晚上就会有很明显的差别。咱们看这个主摄的样片，11 Ultra 就算是手动点的对焦，也还是对不准，字体非常模糊。10 Ultra 就没有问题。虽然说很多小伙伴吐槽 Find X5 Pro 的那个 NPU 怎么样，但人家表现可还不错呢。大光比的时候，11 Ultra 控制明显弱于10至尊版，而且体验也会有一些大大小小的毛病，长焦对焦时常抽风啦，黄抖偶尔消失，背屏只能拿来看，不能拍，这表现首发买机的小伙伴应该很难笑得出来吧。厂商需要花时间去调教影像，也可以理解吧。但是这里还有更多的问题。首先，大家都知道，一个品牌一年总会发那么几台真旗舰，这些机子可以说是今年的牌面。那我们姑且就称它们为牌面机。这些牌面机可是一个牌子的脸面，脸面都没有做好，还搞个啥？他们调教好可能只是个时间的问题，但是并不是所有人买的都是牌面机。这时候问题就出现了，工程师总共就那么多，真旗舰打磨尚且需要几个月的时间，别的机子呢？更何况今年还有 MTK 芯片、NPU、压制8 Gen 1这些更加麻烦的事情，恐怕情况还会更差。可能这些非旗舰的机子进入修修补补的阶段，都等不到一个令人满意的调教。可是再看看新的机子，还是在重复造车轮。前面的样片11 Ultra 和10 Ultra 真的拉开多少差距了吗？再退一步来说，这也不仅仅是影像调教的问题，性能调度、系统优化、屏幕调教，甚至功能维护，其实都是一样的。而所谓的新功能，用一次就丢的也不少见。比如说吧 ，UWB 超宽带，现在都哪里去了？如果是个本身就没有多少实用性，之后也不会继续推广的东西，何必徒增成本？所以仔细想想看，第一批买手机的支持者，那是粉丝吗？那全都是。只要你首批购买，你就能花最高的价格买到最不稳定的机子，美滋滋。早买早难受，晚买真享受。不得不说，国际大厂在这方面真的是要好太多了。至少首批 iPhone 到手，基本不会出现说比上的还要拉垮的情况，对吧？现在的手机发布时间是越来越早，越来越赶，离谱程度已经到了我甚至不敢给朋友放心推荐今年的手机，这合理吗？而且我也建议需要买手机的小伙伴，买手机之前可以等多1个月再决定。
好啦，这期视频到这里就差不多结束了。不过要说明一点，前面很大一部分例子是用的小米，其实这是因为小米的旗舰比较有代表性，硬件上的传承比较有规律，用的人也比较多。但是这些问题是广泛存在的，并不只是小米一个厂商。我只希望厂商能听到这些声音，能认真面对消费者，做对得起消费者，而不是对得起市场数据的手机。如果这期视频还有点意思的话，记得给我点赞3连关注哦，这对我来说非常重要。那么我是切里，咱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